嗨，大家好，我是鬼手。那这一次呢，我给大家带来了咱们国王公司最新的一款 KO2代的一款杆子。那我手里分别拿的是直柄跟枪柄的2个款，然后枪柄的话，我们搭配的是也是咱们国王公司今年新款的一款碳素的一款轻量化的水地轮。然后纺车轮呢，也是碳元素的这样一个轻量化设计啊，搭配在咱们 KO2的也是一个轻量化设计的钓竿上面啊，整体是比较舒服的。其他的一些产品细节我就在这里不一一给大家介绍了啊，大家可以在我们的公众号啊关注一下咱们这款产品的详细参数。那今天我们来到了美丽的大汶河啊，过来测试一下它在这边实战做钓野生的鲈鱼，以及大汶河这边比较滑口的这种鲈鱼啊，看看这款钓竿在大汶河实战的一个表现，好吧？中鱼，中鱼！哦，中鱼！哇 ，KO 2代。咱们这个 KO 2代沿用了1代的这样轻量化的设计，但是咱们的竿身上有加强交叉摊布，搭配了咱们今年新款的这一个碳素的一个纺车轮，哇，跳得快！哦，呼呼，漂亮！还没反应过来，把它起上来啊！我的，哇，呼呼呼呼！哇，它在生气，它在叫，哇！好，KO2开竿第1尾，有个4、5斤的样子，70、80公分，哇，呼，漂亮！这个鱼瘦一点啊，但是个体还可以。好，咱们把它放掉，拜拜。好，继续加油。现在是下午4点钟。还可以钓2、3个小时啊！看看那个下午的这个窗口期，咱们能不能抓到这个窗口，多钓几条。来了。
起风了嘛，然后选择了是咱们的 KO2代的一个2.28米的一个枪柄啊，杆子会长一些，然后咱们因为这种大风的时候可以暴力的去抛投发电，让这个抛的远。太阳马上就下山了啊，应该是一个收干鱼了，正好换到这个枪柄的762M2.28的一个，因为起风比较大，我想抛的更远。好，小翘嘴鱼尾，一个3斤多，70来公分。好，正好在太阳落山的状态下，哎，来了一条。哎呀，这个兄弟脾气不是很好。哇塞，哇，本来感觉这个鱼不大，一起来啊，起鱼的时候这个鱼好肥。好 ，KO 2.28米枪柄 M， 把鱼摘下来放掉。哇，这个鱼脾气不好啊。太阳已经完全落山了。今天咱们的这个 KO 系列的杆子，测试翘嘴的实战就到这里。